那么该说的说完了，我们终究会言归正传，讲教材上的例题。补充完了再讲教材例题，貌似就简单多了。我们看例13-31，这个是已确认的资产同存货。我手里有的东西，我最怕价格下降，那么我就会在期货市场高价位卖出，我将来低价位买入，我让期货赚钱来抵消你现货市场价格的这个亏损。我们看一下这道题。2017年1月1日，甲公司为规避所持有同存货公允价值变动风险，他已经告诉你了，我规避的是公允价值变动风险，说明这道题是公允价值套期。与金融机构签订了一项同期货合同，并将其指定为对2017年前2个月同存货的商品价格变动，那我的风险就是价格变动风险引起的公允价值变动风险的套期工具。同期货合同的标的资产与被套期项目同存货在数量、质次、价格变动和产地方面相同。假设不考虑期货市场中每日无负债结算制度的什么影响，你就不用理它。2017年1月1日同期货合同的公允价值是0。我们都知道你赚的是未来的钱，所以在2017年1月1日对于我们套期工具，也就是同期货的公允价值始终是0，我无需做账务处理。您通过既核算套期工具也核算被套期项目，也能看出来它是公允价值套期，我就是这么相互抵消的。接着往下做，他说被套期项目同存货的账面价值和成本均为多少？100万。先别着急，在您的账上可能显示这个同是100万，您不是买了这个期货合约吗？它就应该是改一下名，从库存商品改名叫被套期项目，所以在第一问就会带库存商品，一定要按账面价值消掉，改名改成什么？被套期项目库存商品同100万。有人说他要告诉我成本100万，我还提了存货跌价准备10万呢，那就带库存商品100，借存货跌价准备10，到几被套期项目库存商品同90，就是这个意思。这是第一步，改名。好，咱们接着往后看。2017年1月31日，同期货貌似咱们好像没有那么明显，您就记住，我们看同存货，公允价值下降了2万5。慢点说，我同存货公允价值下降了2万5，是不是就从原来的公允价值110万变到107.5了？这是现货市场。那变成107.5了，您不是库存商品改名叫被套期项目吗？我一定要把你被套期项目往掉消2万5。有人说到底写哪方？你想一下，现货市场下降对于您来说是损失，损失应该怎么着？借套期损益2万5，这一定是损失。贷方什么？我们调被套期项目库存商品同2万5。你看，这就是套期会计。你要是作为库存商品，你总不能看它来回的调公允价值吧？但是你只要改名叫被套期项目，那么我就要来回的根据公允价值调。那我问大家一件事，你想一个道理，当时在2017年1月1日的时候，我的公允价值现货市场是110，如果不考虑其他情况，期货市场的公允价值是不是也是110？对，你怕什么？你怕价格下降呀，你怕产生损失啊。这时候你就会在高价位的时候怎么着卖出期货，高价位的是卖出期货。那么你现在现货市场确实产生了损失2万5，你的公允价值是由110现货市场变成了107.5。
那如果不考虑其他特殊情况，我是不是认为期货市场的公允价值也是107.5呀？对。那我问你一件事，假如说我就在107.5这个价位，我给它买入期货合约，我是110卖的，我是107.5买的，期货市场对于我来说是什么？利得呀，我低价买高价卖呀，所以这儿就会产生利得，也是25000。那么利得就会带套期损益25000。借方你总不能还写被套期项目，这是期货市场，我们要写套期工具25000。你看这是借套期损益，这是带套期损益，正好抵消了。这个公允价值下降25000，对我损益没有任何影响，这就是公允价值套期两条腿走路的原理。那么，所以他这为什么告诉你同期货合同公允价值上升了25000？因为我是110高价卖的，如果我107.5低价买入，我赚了25000，我当然是公允价值上升25000。所以盯着现货永远不会错，这是我们这块内容。再往下说，2017年2月28日，我还看同存货公允价值上升了15000。永远给我看现货，倒推期货。同存货公允价值上升了15000，它是被套期项目，它要上升了，是不是就类似于库存商品增加了？库存商品增加了，对于我来说好事呀。此时一定是产生一个什么利得？那就是带套期损益15000。借方写什么？借方是被套期项目库存商品铜15000。你也可以理解为我的库存商品铜更值钱了，那不也是增加吗？一样的。所以这儿就产生利得。你现货市场产生利得，你期货市场一定会产生损失。为什么？我是110高价怎么着的卖出的，如果按照原来的107.5我买入，等于我赚了25000。可是现在你的价格变成了多少？你的公允价值变成了109。我本来赚25000，如果我以现在的公允价值109往回买，那不等于只赚10000吗？我从赚25000变成赚10000，是不是等于我产生了损失15000呀？对。损失就会借套期损益15000，贷方套期工具。你看套期工具有可能在借方，有可能在贷方，只不过你观察一下，当你被套期项目是带套期损益的时候，你的套期工具这不就是借套期损益，还是相互抵消，对损益没影响。这就是公允价值套期的魅力所在。是不是2个月时间够了？对，我真的把这个东西该卖出去了。咱往下看，当日甲公司将同存货以109万元的价格出售。为啥109万？您从110掉了25000变成107.5，又涨了15000，不就是现货市场价格109吗？你只能以109卖出去，并将同期货合同怎么着结算。然后他告诉你，甲公司通过分析发现，同存货、同期货存在经济关系，并且信用风险不占主导地位。如果信用风险占主导地位，你应该怎么着？终止套期关系。而且他说反映了套期实际数量，符合套期有效性，不考虑商品的增值税及其他有关因素。该念的都念了，最后109万是不是把这东西卖了？对。我要卖了，是不是应该是借银行存款？如果没收的钱是借应收账款109，你服气吗？我卖东西，有人说贷方写什么？你说写什么？卖东西当然是带主营业务收入109啊。同时，看见主营业务收入，是不是要想到主营业务成本？对，金额还剩多少？能给我带库存商品？不能。因为我最初的库存商品已经改名叫被套期项目，那我必须算一下我被套期项目还有多少钱。最初的被套期项目是借方的100万，
然后这儿有一个贷方的 2.5， 这儿有个借方的 1.5， 贷方的 2.5， 借方的 1.5， 差额是什么？我们可以算一下，可以，那就是101.5减去 2.5 就应该得到多少？99。您现在东西没了，当然要反向结转，那就是贷被套期项目库存商品同，你只能消掉99，借主营业务成本99。这是现货市场，我就结束了。你期货市场是不是在2个月之后你要进行结算呀？对，你想一下，我最初我高价位卖出的时是110，而2个月之后，也就是2月28日，我真正要结算的是我买入的时候公允价值变成了109，那是不是等于我只赚了1万呀？对，那我就会借银行存款怎么着1万，我就会把套期工具反向结转。你看套期工具还有多少？你也可以画一个什么钉子账，这儿有一个借方的 2.5， 这儿有个贷方的 1.5， 那么差额就是借方的1，反向嘛，那不就是贷套期工具同期货合约1万。写完分喽，写完了。那我问你几个问题，你最终在你现货市场，在你期货市场一共收到多少钱？109加1万是110，对不对？对。而您当时如果在2017年1月1日那天要卖的时，你收到的钱也是110，那就说明我最终通过这么一段神操作，我收到的钱没有任何变化，就等于最初的公允价值是什么？110。换句话说，我的现金流入通过这样的操作并没有发生变化。现金流入没有变化，它不属于现金流量套期。那要不属于现金流量套期，它应该属于什么？公允价值套期。这是一个。另外，我再给大家稍微总结一下，在整个操作过程中，你记得不记得中间的任何一个过程，一个是贷套期损益，一个就会借套期损益，一个是借套期损益，一个是贷套期损益，是不是中间的过程对损益没有任何影响？对，有影响的只是你最后记住的主营业务收入、主营业务成本对损益有影响。那我想问你，我最终对损益的影响金额是多少？是109减99，应该是10万的营业利润，对不对？对。那我想问一下，假如说我在2017年1月1日这一天出售，那是不是应该按公允价值出售呀？2017年1月1日，你公允价值110，你成本也就是账面价值100，如果那天出售，你是不是产生的营业利润也是10万呀？对，就这个意思。所以我为什么说套期进行风险管理，规避了同存或公允价值变动的风险，道理就在这儿。而且把这公允价值变动记住了相同的会计期限，一个记贷方，一个记借方，一个记借方，一个记贷方，导致我对损益、对营业利润没影响。两条都是走路的，是不是公允价值套期？对。今年我加了一些说明，我希望大家能明白。那下边看括号2，现金流量套期。所谓的现金流量套期，它的被套期项目可以是已确认的资产负债，可以是极可能发生的预期交易，还可能是其他的组成部分，对不对？对。比如说我以预期交易为例，那么这个预期交易跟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有啥关系？签合同了叫尚未确认的确定承诺，没签合同叫预期交易。比如说我就是生产领带的厂家，我将来一定会买布，我将来一定会买线，但是我怕买材料时价格上涨，这不就是我们要规避现金流量的变动风险吗？或者说我现在有商品，我现在没打算卖，
我就是怕将来卖商品的时价格会下降，而我现在的商品还没有生产出来，这些是不是都叫预期交易？对，现金流量套期就是规避未来少收钱，未来多付钱这种风险。在这我提示大家一句话，就是现金流量套期的目的是将套期工具产生的利得和损失递延至被套期的预期未来现金流量影响损益的同一个期间或多个期间。这就是我经常说它是一条腿走路往后移。有人说这是啥意思呢？它跟公允价值套期不一样。公允价值套期是既核算套期工具也核算被套期项目，而现金流量套期有可能是一条腿走路，而且只可能是一条腿走路。为什么说要递延呢？我给你举个例子，比如说我现在就是领带的生产厂家，那我未来一定会买布，我未来一定会买线，但是我怕什么？我怕价格会上升。刚才不说了吗？有人说那你就现在买呀，但是你糊涂了。如果我现在买，第一我没钱，第二我不想这么早占用资金，第三我仓库也没有仓储空间，我只能是未来买。因为这个业务没有实际发生，所以这个预期交易不会在资产负债表中确认为资产和负债。那在这种情况下，是不是你套的就是这个预期交易？对，换句话说是这个预期交易自带风险。我这么理解能听懂吗？比如说我画一个图，我如果把这个点理解为现在，我如果把这个点理解为将来，我说的很清楚。所谓的预期交易，是我连合同都没签，我确实可以作为被套期项目，但是它本身是不存在的，它只能是无形的。将来什么时候会变成真的？是我将来真的买布买线的时候，在将来会变成真的。那么至少在现在，它只是我心里的一个想法。那既然是一个想法，它能算资产吗？不能。它能算负债吗？不能。也就是说，我的被套期项目按照前边来说，它根本是不存在的。我不能核算被套期项目。对了吧？这是第一个，被套期项目根本就不会存在。但是我有套期工具啊。从您开始指定套期工具，比如说期货合约的时候，我就需要正常的核算。那大家想一个道理，比如说我将来买布或买线的时候，那是未来，比如说6个月之后，我才会形成资产，还会形成负债。可是我套期工具，我从现在就要核算。那如果我把套期工具产生的利得和损失在现在计入了损益的话，不匹配。你风险，你套期跟我说的是抵消预期的风险吗？您现在计损益了，但您将来这个被套期项目才能形成资产，才能形成负债，是不匹配。那既然不匹配怎么办？我现在不让你进损益。什么叫不让我进损益？就是我现在把你产生的不论是利得和损失，我先给你记入其他综合收益，一个过渡性科目。那么将来什么时候确认呢？就是将来你的被套期的未来现金流量啥时影响损益？也就是说，你被套期项目什么是在将来的是影响损益了，我就在那一个期，我马上把我的其他综合收益也反向结转计入损益。我的目的不还是让咱俩损益计入相同的会计期间吗？就是这么意思。所谓的现金流量套期是一条腿走路，其实我就以预期交易就给大家简单的说明，被套期项目不存在。
但是套期工具要正常核算，它产生的利得和损失牵计其他综合收益。将来你被套期什么时候影响损益了，我其他综合收益什么时候就反向接转到损益，就这个意思。所以它为什么说递延，说往后移，道理就在这儿。那我们看一下现金流量套期满足运用套期会计方法时，应当按照下列规定进行。属于有效套期的部分，我的目的是少花钱，如果跟我风险管理的目的是一致的，不就是有效套期部分吗？那么我们就作为现金流量套期储备。啥意思？它有可能核算的是利得，它有可能核算的损失，管它利得和损失，你至少在现在不能走损益，你一定在被套期项目影响损益时，你才能把你其他综合收益在那个期间反向转当期损益。所以利得我就会带其他综合收益，我把它称之为现金流量套期储备。借方是套期工具，要是损失呢，这笔分录正好是相反的。这不就等于把其他综合收益理解为一个大池子吗？这个大池子我就暂时存着，将来往后挪，什么是被套期项目影响损益了，我马上把其他综合收益也影响损益，我就是要被套期项目跟套期工具影响损益的期间让它相同，不就这个道理？这是有效套期。那我想问一下，那么将来我现金流量套期储备的金额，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其他综合收益，我如何确认呢？是按照下列两项绝对额中较低者进行确认。一个是套期工具自套期开始累计产生的利得和损失，一个是被套期项目自套期开始的预计未来现金流量现值的累计变动额。是不是我可以理解为一个产生利得，一个产生损失？对，而且这俩通常是相等的。但是有可能不相等吗？有可能。为什么选两者之中的较低者？大家想一下，我给你随意画个图，是不是如果比如说套期工具有这么大，而我被套期项目只是这么小，那我是不是可以理解为你阴影周围以外的部分是浪费的部分？你杀鸡焉用牛刀，拿那么大一个刀然后去杀一只鸡，那我只能认为咱们俩共有的部分阴影部分，我可以作为有效套期的部分，之外的是浪费的，我只能认为它是无效套期的部分。那么同理也是一样的。而且在这说了一句话，每期计入其他综合收益的现金流量套期储备的金额，应当为当期现金流量套期储备的变动额。您永远记住，您这俩当中较低的一个通常是相等的，但是如果是有大有小，我们肯定选较小的一个，就跟大圈套了一个小的东西，那我肯定有效套期一定是这俩重叠的那部分。将来你每次算出来只能是应有余额，你得考虑你期初已经确认了多少其他综合收益，那个补充的那个差额才是你该记其他综合收益的金额。是不是这个原理我们已经用过很多次了？对，这是有效套期。如果套期无效的部分，我们就是扣除计入其他综合收益。敢跟我说计入其他综合收益一定是有效套期的部分，也就是套期储备的金额，扣掉它之后的其他利得和损失，记住当期损益，不用往开言，大概知道就行了。这是我们所说的现金流量套期的基本原则。那下边我们看第二个，现金流量套期储备的金额，这是啥意思呢？我们应当按照下列规定进行处理。比如说第一个，我也可以把第一种情况理解为是一种很特殊的情况。为啥呀？很简单，我们通常的现金流量套期就是将来你被套期项目啥时影响损益，我就会啥时候怎么着也反向转到损益。但是这是一种特殊情况，就是我被套期项目是一个预期交易，我是一个领带厂，我将来买的是布，买的是线，可能我形成的是一项非金融资产或非金融负债，它不是损益。
或者非金融资产、非金融负债的预期交易，形成一项适用于公允价值套期会计的确定承诺，我就要把其他综合收益确认的现金流量套期储备给它转出。将来调什么？调你形成的那个东西。比如说我最终形成存货了，我就把其他综合收益反向结转，我调库存商品。是不是更类似于我们前边讲的那个什么？我们前边讲的冲减固定资产那个道理一样。然后记住资产和负债的初始确认金额，这是第一个。那么第二个，剩下的你被套期项目可能会影响损益，我们把它叫做其他现金流量套期，就是你被套期的预期现金流量啥时影响损益，我啥时候把其他综合收益现金流量套期储备金额反向转出，我也记住当期损益。你确认收入，我也对应收入科目，这是第二个。那么第三个，如果在其他综合收益中确认的现金流量套期储备金额是一项损失，那这个损失全部和部分预计在未来会计期间不能弥补。我刚才说了，现金流量套期储备有可能是利得，有可能损失，现在是损失，而且预期不能弥补时，我就从其他综合收益中转出，记住当期损益。如果预期能弥补呢，不能转。这是标题2。标题3，当企业对现金流量套期终止运用套期会计时，在其他综合收益中累计确认的套期储备金额应该何去何从？你给我承诺的是什么？将来在未来，你被套期项目啥时转损益，我啥时把其他综合收益反向结转。只有一种特殊情况除外，就是预期交易形成非金融资产、非金融负债的这种情况除外，我是冲减或者增加我的非金融资产、非金融负债。那除了那种情况，不都是我能等到你被套期项目影响损益吗？但是如果你终止运用套期会计了，我可能等不到，那我应该如何处理？先说第一个，如果仍会发生，在这种情况下，就是被套期的预期现金流量预期仍然会发生，还有希望，还有机会在未来的某个时刻被套期项目影响损益。那好，此时此刻你虽然终止了我们所谓的套期会计，我这个其他综合收益仍然不用反向结转，我就待在其他综合收益里边，我正常的进行账务处理就可以。啥时你被套期项目影响损益，我啥时马上反向结转影响损益，这是仍然会发生。那么第二个，如果100%我不会再运用套期会计，或者100%被套期的未来现金流量预期不再发生，你这储备不也没用了吗？我就把这个套期储备从其他综合收益中转出，记住当期损益。当然了，这是仍然会发生，这是100%不会发生，有可能没可能介于两者之间，有可能。就是我将来的被套期的现金流量预期不再极可能发生，但是可能有一头发丝儿的可能性，仍然可能会发生。在预期仍然可能会发生的情况下，我不论有多大的希望，哪怕希望非常渺茫，我有希望，那么我现金流量套期储备的金额仍然予以保留。将来我正常的，你什么是被套期项目影响损益了，我正常的也反向结转影响损益。所以你没发现吗？如果不会发生，你就把它理解为绝望了，你就反向结转影响损益。哪怕有一头发丝儿的希望，你也不能给我把其他综合收益反向结转，等到被套期项目啥时影响损益，那我啥时反向结转影响损益，就这个道理。这儿别错了就可以了。所以这块内容我就给大家说到这儿。那下边我们看例13-32。2017年1月1日，甲公司预期在2017年2月28日销售一批商品，是现在卖了吗？没有，现在甚至都有可能我这东西还没有，
反正我在2月28日可能卖一批东西，数量为100吨，预期售价为110万。可是我怕什么？怕将来万一价格下跌了，我卖不到110万，我不就少收钱了吗？未来少收钱，这不就是现金流量套期吗？所以为了规避该预期销售中与商品价格有关的现金流量变动风险，甲公司于2017年1月1日与某金融机构签订了一项商品的期货合同，并且将其指定为对该预期商品销售的套期工具。商品期货合同的标的资产与被套期预期销售商品在数量、质次、价格、产地等方面相同，并且商品的期货合同的结算日跟预期商品销售日均为2017年2月28日，就是我就反映2个月我就结算。2017年1月1日商品期货合同的公允价值为0。我说过，期货赚的是将来的钱，签的那一天永远公允价值是0。用不用做账务处理？不用。所以你可以在这儿写着2017年1月1日甲公司不做账务处理，但仍然需要编制指定文档，大概知道一下就行了。然后2017年1月31日商品期货合同的公允价值上涨了2万5，然后预期销售价格下降了2万5。慢点，是不是我可以理解为在2017年1月1日的时候，不论是现货市场还是期货市场都处于价格的高位啊？对，那我就在价格高位的时候卖出期货合约。而实际上你预期的销售价格下降了2万5，是不是我就认为你的预期价格从110往下掉了2万5？对于你现货来说肯定是怎么着赔了，但是对于我期货来说，我110卖出的，你降了2万5，应该是降到多少？我们算一下啊。110如果降了2万5，应该是107.5，对吧？如果我107.5低价位买进，我不就赚了吗？这就是为什么说商品期货合同的公允价值上涨了2万5。那我想问大家一下，这个预期销售价格下降了2万5是真的吗？我用做账吗？您是2个月之后您心里打算卖这个东西，您是在2017年2月28日这一天您才会卖。从2017年1月1日这一天开始，中间这2个月你的被套期项目是不是一项预期交易？对，预期交易既不会形成资产，也不会形成负债，根本我可以理解为被套期项目是预期交易，它是不存在的。但是从我买了2017年1月1日的商品期货合约，我套期工具是不是要正常核算？对，所以现金流量套期为什么说是单条头走路，就在这儿。你商品期货合同的公允价值上涨了2万5，对于你期货来说是一种什么利得呀？但是这种利得你带其他综合收益，你能够走损益吗？2个月之后我才卖，2个月之后我才确认主营业务收入，结转主营业务成本，你只能递延到2个月之后才能给我走损益。你现在只能乖乖的给我确认其他综合收益2万5。这个增加其他综合收益，那不是一项什么利得吗？我借方是套期工具多少？2万5。这是1月31日，其实这个预期价格根本没用。再往下说，2017年2月28日，商品期货合同公允价值上涨了1万。期货的公允价值上涨了，我是110的高价卖出的，它公允价值上涨，说明你的价格更低了，在107.5的基础上又低了1万。那如果我110卖出，我以106.5的价格买进，我期货市场是不是赚得盆满钵满？对，那这1万对于我来说不也是我的利得吗？对，那么带其他综合收益套期储备1万，
还是一种什么利得？那我现在累计的利得就不是25000，而是变成35000了。我这么说你能承认吧？然后借套期工具10000，好了，都反映完了，是不是时间如梭，岁月荏苒，转眼到了2017年2月28日了？对。那我能问一下，期货市场的价格是多少？降了25000，降了10000，是106.5。我说过，现货市场跟期货市场一定是同增同减的，是不是等于现货市场的价格也是106.5呀？对，那我只能是在当天以106.5的价格把它卖了。有人说我预期的售价不是110吗？美的你110没人买，你只能按照市价往出卖106.5。在这儿借应收账款或银行存款106.5，贷主营业务收入106.5，凭什么？你的被套期的未来现金流量是不是在2017年2月28日影响的损益呀？对呀，我应该在相同的期间，我是不是也应该把我累计的现金流量的套期储备也影响损益啊？对，贷其他综合收益25000，贷其他综合收益10000，等于贷其他综合收益35000，反向结转，那不就是借其他综合收益35000吗？还有现金流量套期储备，这回没了。那我承诺的是，你影响损益，我也影响损益。你现在确认主营业务收入，那我肯定也确认主营业务收入35000呀，对吧？这等于是什么？等于是我把期货的这个现金流量储备，在你被套期的未来现金流量影响损益的当期，我也反向结转影响损益了。我等于符合这个条件。那是不是所有的内容都做完了？没有。我期货市场不是赚钱了吗？你赚的钱是110高价位卖出的106.5低价位买入，结算中间你不赚了35000吗？这35000一结算，我钱不就回来了吗？我就会借银行存款35000，贷套期工具35000。你原来的套期工具借方有个25000，借方有个10000，你画个钉子账，你现在贷方35000，套期工具不就没了吗？你有没有被套期项目？你的被套期项目是预期交易，因为它不形成资产，不形成负债，所以我们不确认。我直接在2017年2月28日确认主营业务收入，这回结束了。这就是现金流量套期。因为什么？实际很简单，从2017年1月1日到2017年2月28日之间，你的被套期项目可以理解为预期交易，根本没有资产，没有负债，它是空的。我只核算套期工具。我好不容易等到2017年2月28日，你的预期交易成真，确认了主营业务收入，那我当然也要同时赚损益。说完了吗？说完了，这一道题我就给你讲完了。在这儿我说3个点：第一，主营业务收入这儿有一个106.5，你服气吗？这儿有一个35000，你服气吗？在贷方表示增加呀，累计是110万，是不是跟你预期的售价110万是什么相同的？没问题吧？好，这是第一个，我保住了预期的售价。第二，你其他综合收益是不是在被套期的预期现金流量，也就是你卖的106.5影响损益的那个相同的期间，你把其他综合收益套期储备反向结转，对不对？对。所以这道题我套的是收入。这个是为什么只核算套期工具？因为被套期项目是预期交易，它不会形成资产，不会形成负债，我不可能对着空气去核算。最后再说一句话，在整个的过程中，你没发现吗？套期工具自套期开始产生的利得和损失，我们这道题产生了25000的利得，产生10000的利得，累计产生35000的利得，与被套期项目自套期开始预计未来现金流量现值的累计变动额一致。
您本来应该以两者孰低确认为我们所说的什么？确认为我们所说的其他综合收益、套期储备。但是现在这俩一致，我直接就作为现金流量、套期储备计入其他综合收益就可以了。现在是利得，如果是损失，你要问自己一句：能弥补吧？不能弥补，直接做损益就可以了。这道例题我就给大家说完了。那么对于括号3境外经营净投资套期，实际上包括对作为净投资一部分进行会计处理的货币性项目套期，类似于现金流量套期会计的规定。实际上有效套期的部分，它也是先计入其他综合收益，只不过明细科目是外币报表折算差额。那么我这么写肯定是一个利得。而全部和部分处置境外经营时，把其他综合收益相应的转出计入当期损益。你把境外经营给卖了，不是倒计投资收益吗？你对应的其他综合收益外币报表折算差额也是反向转到哪儿去？投资收益。所谓的计入当期损益，你只是知道它用了一个损益类科目，而无效套期的部分直接计入什么当期损益就不再说了。大概知道一下就可以了。那么第5个信用风险敞口的公允价值选择权，就是我为了反映信用风险管理，我可以把它指定为什么损，作为一种替代方法，这儿不展开，大概知道一下就可以了。到这儿为止，第6节套期会计我全都给大家讲完了。如果大家细心，我比往年大概多讲了1个小时。我不希望你们在呼天抢地的说套期会计一点没听懂，我花的时间应该跟你们的收获是成正比的。第7节金融工具的披露这块内容我从来不讲，5个标题大家自己看看。那么讲到这儿，就意味着第13章我们金融工具的所有内容我就给大家讲完了。金融工具的定义和分类，金融资产是3分类，金融负债是4分类，因为这一章讲的太多了，不再重复。金融资产的初始计量和后续计量，所有金融资产、所有金融负债初始计量时都是以公允价值计量，后续计量按摊总损不同的规矩来。金融工具重分类，记住前提是业务模式改变，然后只能债权性投资才能重分类。金融负债是4分类，托底的是以摊余成本计量的金融负债。金融工具减值损失的确认和计量，我今年特意给大家补充了一道重分类加减值的题目，看会了就可以。第5节金融资产转移的确认和计量，6个步骤，包括整体转移、部分转移、继续摄入，都给大家举例子了。而第6节，也就是第24号准则套期会计原理和账务处理，我今年讲的比往年细，你自己去看。最后了解一下第7节金融工具的披露，因为今年这章讲的太细了，所以本章小节不再单说。那么讲到这儿，第13章的内容我就给大家讲完了。最后送大家一句话：做任何一件事都要有始有终，坚持把它做完。第13章是继第6章长期股权投资与合营安排之后另外一个难点的章节，今年把理论我尽可能的给你讲透，希望对大家有所帮助。那好，这一讲我就讲到这儿，这一章我就讲到这儿，大家辛苦了，谢谢大家，再见。